嗨，欢迎来到扭转乾坤，一个让你看透股市的频道。这里我们将为你讲解马股的大小事。前一支影片我们做了马来西亚马股科技板块领域的 ATE Automation Testing Equipment 的详细分析，反应非常不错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会继续来做关于科技股的影片。今天将会讲到最多人留言要求的 Inari， 并看看他们的业绩表现。也谢谢大家在之前的影片踊跃留言与投票。开始前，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、点赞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哦。在这里，小编将在2021年推出一个会员群，那就是看透股市会员群。在这里，小编会发出马股大小时事分析报告和你问我答环节活动，价钱是每个月38令吉。感兴趣的朋友，请在 Telegram 私信小编哦，小编会把你加入 Telegram 群组里面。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。此外，小编看到其实很多观众都还没有订阅哦，所以今天在这里，小编将会举办抽奖活动。大家只需要在下面留言为什么你们想要加入这个会员群，然后 subscribe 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 和 like and follow 我们所有的社交平台就可以了。小编会在留言区随机抽取3位幸运儿，送出一共价值684令吉的礼物，那就是6个月看透股市会员群哦。在29号的影片结尾，我们将会公布幸运儿，敬请期待。那么开始解释 Inari 之前，小编我要先来带大家了解科技股的产业。之前的影片已经告诉大家马股的科技产业的领域了，那么今天就来带大家看更大的产业链的完整图景，告诉大家更大的图片，那就是其实全球的科技领域是可以分为上中下游的，就好像汽油领域一样。怎么说呢？现在就来带大家了解。那上游的公司大多数都是美国和一些比较先进的国家，他们的业务就是把一个芯片的图画出来，主要是设计出来方面，之后呢，他们就会把图纸交给中游公司去准备制造出那个芯片和成品，而下游公司就是负责面对消费者把产品卖出去的公司。那么上一次说的 ATE 和今天要说的 OSAT 领域，他们都属于中游公司。那么其实 OSAT 到底是什么呢？它就是 Outsource Semiconductor Assembly and Test， 华语可以被理解为外包半导体组装与测试。那么为什么要说到这个 OSAT 呢？这是因为 Inari 很大一部分的业务就是这个领域，而它最大的客户就是 Broadcom， 也就是 Apple 电话的 Radio Frequency 芯片供应商。那么为什么有些人说 5G 对 Inari 是利好呢？这是因为 Apple 现在也在开始推出 5G 手机了，所以 Inari 也会开始生产 5G Radio Frequency 的芯片。那么除了 Radio Frequency， 它的其他业务就有 Optoelectronics 电光学，主要是做一些 Fiber Optic 和 LED 的东西，例如 Internet 的电缆和车的 LED headlight 等等。至于 EMS Electronics Manufacturing Service 就只占了他们收入的小数，因为上个季度 Inari 的年报收入是1100个 million， 而 OSAT 就占了970个 million， EMS 却只占了86个 million， 这也是 Inari 的其中一个风险，等下小编会再说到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来看看 Inari 这个季度的业绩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收入是从上个季度的233.3个 million 增长到了347.6个 million， 也就是 49%。 而更好的是，他们的盈利也随着上个季度的35.5个 million 增长到了70.1个 million， 涨幅高达1倍之多。此外 Profit Margin 盈利率也从 15.2% 上升到了 20.2%。 而这么漂亮的业绩背后的推手当然是强劲的订单。报告显示，这个季度的 Radio Frequency 和 Optoelectronics 的销售量是各提升了 104% 和 20%。 相信这也跟苹果刚推出的手机有关，因为每一家苹果手机都必须要有这个 Radio Frequency 的芯片。不仅如此，他们也有在努力扩张他们的生产线，他们预计在11月和12月各增加3条生产线，以达到在2021年中拥有22条生产线的目标。那么至于利空方面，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只是投
投资者们要注意的是，他们的客户是很单一的。我们可以看到他们最大的客户在2020年1100 million 的总收入中就贡献了836个 million， 高达76% 之多。所以如果这个大客户有什么事情，这很有可能就会直接影响到 Inari 的股价。就好像之前 Broadcom 他们有消息说他们要卖掉他们的 Radio Frequency 业务， Inari 的股价就应声下滑。但是这件事已经得到解决了。那么还有一个利空就是 Inari 的产品有很大部分是半导体，他们的年报有说到他们的业务太集中了，如果有一天半导体的需求量下跌，这也将会为 Inari 带来沉重的打击。所以这些都是投资者要注意的事项。至于 Inari 的业务分布都是在哪些国家呢？我们在它的财报中可以看到，其实新加坡占了最大数，差不多有 72.8%， 而马来西亚则占有了 21.3%， 之后美国占最少，只有 4.8%。 那么 Inari 这个季度的财报整体表现是相当不错的，他们是属于净现金公司，跟大多数科技公司一样，而且 Inari 的 gearing ratio 负债资产比是很小的，短期债务基本上是0，而唯一美中不足的就只是他们这一次的 unrealized loss on foreign exchange 外汇未实现损失比上个季度多，但是这也只是占了一小部分，没有多大的影响。而且这里也要告诉大家，很多人都普遍认为科技股就是轻资产，但是其实这并不完全正确哦。轻资产的科技股只是一些做软件，还是比如说做 payment gateway 的 revenue， 但是好像 Inari 这些涉及到制造的科技股，他们有比较大的资产，这是因为他们需要购买机械和器材，而且随着科技的进展，他们的机械都一直需要去更新。那么 Inari 对未来的展望是很正面的，他们预计未来几个季度半导体的需求量将会继续攀升，这很大原因是因为 5G 的普及化，而且 5G 电话会需要比 4G 电话更多的 radio frequency 零件，而他们也表示未来他们也会努力继续扩张他们的生产量，以达到 5G 电话的需求量。但是有一个比较负面的事项，就是美元现在走低，因为他们的客户大多数都是国外，所以换算回马币会比之前少。那么 Inari 现在的股价还能入场吗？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从 MCO 时最低的1令吉反弹到了现在的2令吉63仙，而且已经开始在处于横摆的一个状态了。它的 PE 49也会比其他 OSAT 公司来的稍微高。由于现在半导体的行业火热，而且广泛认为未来几个季度的需求量还是会有增无减，所以许多投行都给出了3令吉的目标价。所以大家要做好功课才入场哦，也就是必须要真正的了解半导体的需求量，才能做下一步计划。那么在这里小编也做了一个 Inari 和同行的科技股之间的分析对比图，有兴趣的朋友请 subscribe 我们的频道， like 这支影片，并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page， 然后在 Telegram group 的 pin message 索取这份文件，这是完全免费的哦。之后你们觉得马来西亚科技股未来将会如何呢？请到下面踊跃留言让我们知道哦。下期小编将会说关于一家只用了1年多时间就从80仙上升到10令吉的传奇股王哦，请敬请期待。谢谢大家的收看。